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黄乐平，然后英文名字叫 Tony。那我是 Concept 2中国区的 Master Trainer，非常高兴在这边呢跟大家做一个划船的分享。今天呢我们的讲解内容呢是我们划船的好处。那我们室内的划船呢能够给我们的身体呢带来什么样的好处？那就是我们今天要去学习的内容。OK， 好，那在整个过程当中呢，大家知道哈，我们划船机呢，其实跟我们的跑步机啊、交叉机啊，或者是登山机等等等等啊，它有一个共同点，它就是什么？它是一个非常好的有氧训练的一个器械。那有氧训练呢，可以很好的锻炼我们的心肺功能啊，并且呢，可以得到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减脂的一个作用。OK， 那这个是它的一个特性。然后第二个呢，我们的划船机呢，它因为是通过一个分组，然后是模拟呢那个划船在那个水上的一个水的一个阻力。然后一方面呢，它会对我们的关节的一个压力呢冲击会比较小一点。另外一方面呢，它的一个持续性呢，可以很好的去锻炼我们的肌肉的一个耐力。OK， 好，那它从适应的人群上面来说的话呢，从6岁开始到我们的80岁呢，其实只要你的身体相对而言是健康的话，都 OK 都没有问题。所以它包含了很多的人群都可以去训练。那在划船的过程当中呢，因为它是一个综合性的训练，它的下半身和它上半身需要非常好的做配合，所以它是一个全身的一个训练。那可以锻炼到我们全身肌肉大概是80%以上的肌肉训练。那它是一个有氧，那反过来说，它是一个有氧训练和器械训练的一个结合。它是一个综合性的训练。在滑行的时候呢，因为我们的手脚需要一个非常好的配合，那所以对我们的协调性的一个协调呢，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那有些人呢，他的协调性不是非常非常的好，那可能会影响到他生活当中的一些，比如说习惯啊，或者是一些运动。那这样的话，通过一些比较好的划船训练呢，可以让他的协调性得到非常好的增长。那在滑行的时候呢，因为我们的身体呢是做全幅度的一个伸展，然后是一个还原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对我们的关节的一个拉伸啊、柔韧性呢，也会有非常非常好的提升。那时间长了之后呢，我们会发现呢，我们的柔韧性呢，在通过滑行的时候呢，因为做全幅度的这样一个滑行，我们柔韧性会越变越好。OK 啊，那具体的一个过程呢，我们在滑行的时候呢，我会跟大家做一些比较更详细的一些讲解，好吗？好。好，那我来详细的解释一下，为什么说这个器械呢，我们又可以做有氧训练，又可以做那个我们叫做肌肉力量训练，然后对我们的肌肉增长为什么会有非常非常大的帮助？因为在这个前面呢是我们的分组呢，它就是通过一个进分和出分来增加我们的训练强度。当我们的分组进去的时候越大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动用的力量会越大。一旦动用的力量越大的时候呢，我们的参与的肌肉啊，我们的力量啊增长也会更明显。OK， 那我先来做一下示范啊。那现在我滑行的呢是比较轻柔的，就感觉在湖上面呢，我们在遐想啊，然后再放松。所以呢，我们大家会发现呢，我们的进风呢也会比较少，然后呢出风也会比较少，分的声音会比较小一点。这个时候呢，对我们的身体呢是一种协调性的训练，然后是一种放松的训练。OK， 那如何用划船机呢来增加我们的 power， 来增加我们的肌肉呢 ？OK， 很简单。OK， 大家有没有看到？我在往前的时候到往后的过程当中呢？因为我需要更多的力量的参与，让它的进风更多。那我的腿部呢是用非常大的力量往后蹲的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的腿部的肌肉群从小腿开始到我们的大腿的前侧和后侧呢，都有非常好的力量的一个增长。OK， 那在往后走的时候呢，为了保证整个一个手把更好的往后做一个持续的延伸，那我的手臂的肌肉呢会得到更多的参与，然后我背部的肌肉，然后我腰部的肌肉也会有非常非常明显的收缩。那为了保持我们的身体的稳定呢，我需要什么？我的核心呢得到非常好的收缩，我的腹部呢也得到非常非常好的一个锻炼。OK， 那综合而言的话呢，我的全身肌肉力量，包括我的肌肉整个一个耐力呢，也会得到非常好的提升。OK， 那在滑行的时候呢，有些人他会不协调，手脚搭配啊都会不协调。那为了保证我们的身体的一个控制呢，
对，我们要先去掌握什么？蹬的时候呢，脚先蹬，然后手臂去拉，然后回去的时候手先回，脚先回。那很多人做不好，他什么？往后走的时候呢，他手先拉，然后脚再蹬，回去的时候脚先回，手再回，它是反过来的。这就是一个协调性的一个不好的一个状态。那如果你要去考验自己的协调性的话呢，你可以先把这个最简单的动作先把它完成。好 ，OK， 那对我们的肌肉的一个包括我们的肌肉的一个伸展性呢，包括我们的关节伸展性呢，其实很简单。有些人呢，他在滑行的时候呢，他的一个幅度会比较小一点。那这样的话呢，对我们的柔韧性的一个增长呢，没有非常大的帮助。那我们说过了，一定要做全幅度的训练。当我们往后的时候，你看我的膝盖做一个充分的伸展，保持一个僵直位置的状态。这样的话呢，对我的大腿后侧的一个肌肉拉伸也起到了非常好的帮助。当我身体往后走的时候呢，我的整个一个身体呢有个非常好的伸展，对我的腹部的拉伸呢也会有非常好的帮助。那还原的时候呢，我的手臂呢会有非常明显的伸展。然后我的背部呢也会有非常明显的伸展，这样的话我的全身也得到了非常好的一个拉伸的一个效果。OK， 好。那综上所述呢，这是在滑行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得到非常好的训练和帮助。但是还有一点我前面没有说到，那是什么呢？我们划船训练呢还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内容，就是什么？它可以用划船机来进行非常好的比赛，也可以作为一种很好的一个商业互动。你可以让你的队友几个人啊，用几台划船机进行一个非常好的比赛。你可以有个人赛，可以有团体赛，可以有等等很多类型的比赛。一方面可以增加自己的一个业余的兴趣爱好，另外一方面呢，也可以增加你的团队的一个合作意识，都是非常好的。OK， 好，那有没有了解了？啊，如果了解的话，那 OK 好。如果还有很多东西你还不了解的话，你可以跟我电话联系，我叫 Tony。